主料花生300克，青剁椒200克，辅料菜籽油800，榨豆干、蔬白芝麻40克，豆豉200克，黑胡椒粉3勺，花椒粉5勺。制作时间2小时以上。准备好花生、豆豉、白芝麻、青剁椒，准备好花椒粉、胡椒粉，我选用的菜籽油，事先煎炸好的豆干切成小粒，花生入微波炉叮5分钟至熟，去掉红衣，菜籽油倒入炒锅，烧热后加入花椒粉，小火熬出香味，倒入青剁椒，用锅铲不停地翻炒，清焦有水分，以免糊锅，加入豆豉，不停翻炒熬煮，倒入豆干丁，翻炒炒至所有食材不粘锅了，水分就干了，倒入花生炒匀，加入白芝麻炒匀，我嫌不够辣，加了10个干红椒，继续熬煮至油渗出来。烹饪技巧一：青剁椒本身很咸，加入了豆豉就更咸，不需要再加盐。二：花生要叮熟了再熬酱，口感很脆。三：如果买得到原黑黄豆酱，化掉豆豉，熬出来的酱料味道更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